我讲一下我个人的做法。同学，我跟你讲，我遇到不确定的选项，双管齐下，反复进行，你知道什么意思吗？我遇到不确定的选项哦，如果我对它没什么想法，首先我会做什么？我会先去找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我会先去找它的反例，我会去看看能不能找反例。那找反例怎么找？去看一些极端的状况，有时候会带数字进去测试，对不对？或者考虑这个问题的一个极端的情况，先找反例。那如果我找得到反例，同学，那这个东西就一定怎么样？这个选项就是错，这个选项就淘汰掉。可是如果反例我找不到，接下来我会做什么事？你知道吗？我会尝试的去证明它，但是也不是说真的很严谨的证明，就是我去推，看能不能推出他讲的那个结果。就是说我先用反面，我去找他反例，那反例如果找不到，我会去证明。好，证明如果证得出来，那我跟你讲，这个选项就是对的。但是我跟你说，证明有时候你也发现，好像也看不出个所以然。那这个时候我又怎么样？我又会继续去找反例，你知道吗？又会继续去找反例。好，这样反复进行个几次哈。其实我觉得就是反复会进行个几次，我大概就可以用一种比较怎么讲，比较精确的方式哦，去决定这个选项到底是要选还是不选。我个人是会先找反例，好，你要仔细听哦，我先找反例，找得到反例就淘汰掉，找不到反例我会试着去证明，好，要试着去证明。好，这可以举什么例子呢？来，我问一下同学。来 ，s 大于5。来，这个问，来，大家起来讲话，全部知道。什么是一种？因为我不太会算mé积。不太会算什么？刚刚感觉是mé积。啊，真的吗？想很久想很久同学，我问你哦，像这个s 大于5跟 s 大于3，对还是错？对啊。对啊，这个没问题啊，这 OK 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比5大，一定比3大。但是同学第二个我问你哦 ，s 的绝对值如果大于5，来，我就帮他加绝对值，那么 x 怎么样？大于3，对还是错？错。这是很简单嘛。其实你用数线上来看的话 ，s 如果比5大，对不对？你一定是代表说 s 的绝对值比5大，代表你一定比5大，或者比谁？比负5来的怎么样？来的小，对不对？那 x 比3大来在这边，所以找反例，同学你知道反例要怎么找？你知道吗？反例是这样子，就是像这个题目，你反例会找谁？比如说你随便找一个数字找谁？负7，反例就是 x 等于负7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就可以找反例？好，那找反例是这样子的，用集合论的观点来看哈，来，同学你仔细听哦。左边这个集合叫 A 集合，这个叫前提。右边这个集合叫 B 集合，这个叫结论。好，同学你知道反例在哪一块？它没有交集。我告诉你，反例在这个地方。如果 A 集合去插集这个 B 集合，我告诉你，它如果不是空集合的话，那这个地方就是什么？我跟你讲，这个地方就是反例。好，前提啊，对不对？从这个前提能不能推到这个结论哦？我在找反例都是这样子，就你听懂吗？从集合论的观点来看，好，用 A 插集 B， 它题目不管怎么讲，就是我用前提，好，有时候可以找出一个范围，对不对？那结论也是一个范围，然后我用前提这个去跟这个做插集。如果它不是空集合，那我跟你讲，反例就是藏在那里面，有没有？就用这个小小的例子来说明一下，听懂哦 ？Understand， 知道我在讲什么哈？好，这因为有时候同学问，他说老师，那一个选项不能确定，那怎么办？好，不能确定，那我会先找反例。好，那反例找不到，我会试着去证明它。好的，钟哥你还好，看起来有点疲惫的样子。他忘记睡觉。这样还忘记睡觉。来，那个等我一下，我还要再讲一个东西哈。我再复习一个东西哦。同学，你翻到187页。来，我再讲一个东西，然后剩下的我下午再讲哈。来，187页。
来，这我要跟同学来互动一下哦 ，Hello。另外有同学来问这个问题哦，我觉得实在是有一点哈，就是你到这个时候要再问这个问题。来，这个不是他错了，就是以前讲过哈，你笔记要看一下。187页这个向量的单元哈，我今天早上先来帮同学回忆一下两个东西。克拉玛，不是，这个会克拉玛，塞网。来，写上去。我知道你有点忘记哦，但是没有，这个我要再讲一次。哎，陈小姐，嗨 ，hello， 看我，同学你还记得孟氏定理这家伙？这里有个三角形 A、B、C， 好，来你先写出来，然后我问你什么是孟氏定理。哎，同学，孟氏定理是什么？就是说这边哦，有一条线上截过来，截过来，来这里有3个点哦，哪3个点？这个叫 2， 这个叫什么 ？1， 这个叫什么 ？F。那这边跟同学说明一下，孟氏定理哦，你仔细听哦，它是2个内分点搭配1个外分点，仔细听，2个内分点，就是说你随便画一条线。好，那跟这个三角形哈 ABC 2个内分点1个外分点，我告诉你，这个时候就是孟氏定理。有时候你线随便画，你看我这样随便画，有可能3个点都是外分点，这就没有孟氏定理。孟氏定理是你画过去之后，必须2个内分1个外分，知道吗？2个内分点，好，写一下好了。如果你看题目的结构哦，你会发现有2个内分点1个外分点，那这个时候。我跟你讲，孟氏定理可能可以派上用场。好，那现在请问同学，孟氏定理到底在讲什么？来问姚坤。来，孟氏定理的结论是什么？又称为顶交定理。同学，这个叫顶点，对不对？好 ，A、B、C 都是顶点。来，那同学注意 F 这3个点都是什么位置？焦点。好，以前我们高中都是这样学的啊。我现在又没有要你们证明，对不对？我只是要你把它记下来。同学，顶交定理是什么？随便从哪一个顶点出发都没有关系。你要逆时针也可以，顺时针也可以，它是很自由的。比如说我从 A 这个点开始好不好？我逆时针来，什么叫顶交定理？顶点到交点，来这个写在哪里？写在这边来 ，A 除以什么？来。顶点到焦点，焦点到顶点除以什么？除 b 乘上顶点到焦点，这个是谁 ？BF。然后怎么样？焦点到顶点 CF，FC 啦，好 FC， 好，然后顶点到焦点，焦点到顶点，再绕回来，乘上 C1， 再乘上什么 EA。同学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1。这个叫孟氏定理，它可以证明的。我先问一下，我以前有证过给你看吗？不理我有证吗？好像有。好像有啊，那证明没有关系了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不需要这个证明了。这个证明对我们考试已经没有帮助了，但是我们现在要把这个记下来。你知道有时候做一些向量的那个线性组合的题目啊，除了把题目坐标化以外，孟氏定理有时候会是你的好朋友，你知道吗？当它的题目结构里面出现有一条线截过一个三角形，有2个内分点1个外分点的时候，注意哦，孟氏定理可能是你的好朋友。有时候你要求一些线段的比例关系，透过它会比较快，会快很多。好，来你先写上去哦。好，因为我同学在问说，老师那个参考参考书的详解写孟氏定理。好，那我就跟他讲，你要看我高2笔记嘛，因为高2笔记其实有写。来，再来，除了孟氏定理之外，有另外一个定理跟孟氏定理是好朋友，2个要一起记，不能分开，叫什么定理？叫希瓦定理。那有人称为叫帅氏定理，它一点都不帅哈，但是它叫帅氏定理。以前我这样讲嘛，为什么希瓦定理叫帅氏定理？帅这样的有没有翻译嘛，对不对？希瓦嘛，帅，帅氏定理。那帅氏定理在讲什么？你不要笑哦，这个会用到的东西，你们笑不出来。我跟你讲，这样子嘛，这个三角形 ABC 有没有？
这样子怎么说？你在这个三角形的内部随便找一点 P 啦，好，然后你把这个 AP 怎么样连起来，把 VP 连起来，然后把什么CP 连起来，来注意哦，这3个点来这边 ABC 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珠，这叫 E， 这叫 F。同学，孟氏定理是2个内分点搭配1个外分点。同学，帅氏定理3个点都是什么点？3个都是内分点，来写一下，它是3个内分点。好，3个内分点。我现在讲这个你应该都知道。同学，那其实它们结构很像嘛，一样是顶交来，随便从谁开始来？你看从 A 顶点到交点，交点到顶点，所以来你看这个帅氏定理它是 AF 除以多少 ？FB 6乘上来 B 珠 C， 顶到交，交到顶嘛 ，B 珠对不起，然后到哪里？珠 C， 再乘上 C1， 然后 EA， 然后除以什么 EA， 同学这个会等于多少？1哦，这个我也不证了嘛，这个证明要念基丢，还记得吗？我们现在要把这个东西记下来，因为考试有可能会用到。好，孟氏定理跟帅氏定理，2个内分1个外分，这叫孟氏；3个都是内分，这叫帅氏。好，了。好，顺便复习一下这2个定理知道一下。然后这线如果随便画，随便画，我跟你讲，如果这线画在这边，那3个都是外分点。好，那这个时候这个定理呢就派不上用。好，因为时间关系我们文浩谢谢。